在外面，你想装的坚强一些，就坚强一些；想装的酷一点、凶一点，都没关系。但至少回到家，你不用再强装了，可以跟我说。不用这么悲伤的回忆都带着微笑讲。西，我愿意陪你分担你的悲伤，至少我们算是家人。大晚上干嘛要说这种话？因为是你第一次跟我说你的心事，我感觉我们的距离好像拉近了，我们知道彼此的秘密。其实我挺害怕的。别怕，有我。我怕的就是你。我怕我习惯了现在的生活，习惯了和你在一起。夏信，我想作为小西米的爸爸和小西米还有小西米的妈妈从此过着快乐的生活。我想要和小西米小西米爸爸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生活。你看了我的许愿牌？小西米妈妈，我们一起给小西米一个完整的家好吗？可是我们的离婚协议书。离婚协议确实是我做过最蠢的事了。那个时候我总想着保护好自己，抢劫关还给你撇清，是我太自私了。所以这一次我要修改我们的离婚协议。改成我小西米的爸爸王希毅从今天开始要照顾好小西米的妈妈陈嘉欣。真心真意地对待他，让他安心地生下小西米，安心地陪小西米一起长大。小透明也不再是小透明，他变得越来越清晰，越来越亮。我们可以一起规划小西米的未来，一起过着像现在一样幸福快乐的生活。在哪儿啊？这是小峰，马上见到妈妈了啊。老婆，
姐夫。